良伟没有关系，你没有录影，我就讲他的名字。有个叫洪维人啊，还在中央研究院当助理。我的妈呀！那个郑良伟还把我的作品用他的汉罗拼在一起的文字呢，把它翻译过闽南语。我一看不伦不类。这些搞台语文的人呢，一个是郑良伟，没有关系，你没有录影，我就讲他的名字。有个叫洪维人啊，还在中央研究院当助理。我的妈呀！那个郑良伟还把我的作品用他的汉罗拼在一起的文字呢，把它翻译过闽南语。我一看不伦不类。这些搞台语文的人呢，一个是郑良伟，没有关系，你没有录影，我就讲他的名字。有个叫洪维人啊，还在中央研究院当助理。我的妈呀！那个郑良伟还把我的作品用他的汉罗拼在一起的文字呢，把它翻译过闽南语。我一看不伦不类。这些搞台语文的人呢，一个是郑良伟，没有关系，你没有录影，我就讲他的名字。有个叫洪维人啊，还在中央研究院当助理。我的妈呀！那个郑良伟还把我的作品用他的汉罗拼在一起的文字呢，把它翻译过闽南语。我一看不伦不类。这些搞台语文的人呢，一个是郑良伟，没有关系，你没有录影，我就讲他的名字。有个叫洪维人啊，还在中央研究院当助理。我的妈呀！那个郑良伟还把我的作品用他的汉罗拼在一起的文字呢，把它翻译过闽南语。我一看不伦不类。这些搞台语